和小刘多粘人啊，你是个小宝贝儿是不是？你刚才抱着他，他就那个闭着眼睛躺在你怀里边。哦，他想当你的坐骑，让你坐着。他中间有牙，边上没牙，就边上没有，他把纸做了塞在嘴里边，看。你看，他就跟他玩。小刘过来，来，来过来。你看，你一过来，他跟过来，你出来有他，他出来呗。咬他脚丫子，咬咬一口。师傅，这个小刘可听话了。要了刷行吗？嗯。他就粘人，你看。来，过来，别咬我啊！嘿，是不是要咬我呀？别咬啊！我看你有牙呗，我看。有牙。有牙，有牙，有牙。嘴巴给你捏住。快点回去吧，他走了，快点回去，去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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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去呀、啊，他不走了，你看，回去快点，他不走，这个小刘老找人玩，他走到了，小刘就跟那儿，哎，又找他去了，他就认识你。来过来了，你看他不找我，他找他。你走哪儿他跟哪儿。来过来，小黄驴。他家那头驴了，来过来了，来，来过来过来，跟这么紧。他就找他去了，这个小公女儿，哎呀，那个还撂蹶子的，活该给踢了，踢他看。看上那个小灰女儿，气她！你别累着我，走开，走开，走开，别跟着我。又找一个呀？又找他去了。找谁谁踢他，哎呀，这小公女有意思，又被踢了，他就喜欢这个灰色的，踢走喽。都踢他，不喜欢他。来，过来，来来来，走吧，来，过来，快点，快点，走走。他要咬，看，他老找那个小母驴，小母驴老踢他。他一找小母驴，踢他一下，他就走了。去，哎，找他去，找你家主人去。哎，拉家人了，给他停车，看着。
你看，他就特别喜欢跟人玩，你一摸他，他就不走了。他老黏着人。那过来了。那过来，过来，过来。你还真来啊？嗯，离我远点。你别贴这么近好不好？哎呀，嘴巴，走开，走开，走开，找小林去，别找我。你把嘴巴不要贴过来好不好？你嘴太长了。对，别回头，别回头，吓我一跳，你想干啥？你们两个偷袭我。哎，到这不跟了，他看见有母驴他就不跟了。一会儿要踢他，你看着。小叫驴儿又找人去了。大家看这个小驴可爱吧？那过来，来，那过来了，那过来，过来，快点！